好，同学，我们接下来讲的部分是微导演第98，就是如何从网络上下载 Director Zo 的音效。那请各位同学呢进到你的微导演之后，你要下载 Director Zo 的音效的话，如果你是要从这个 Director Zo 的话，你就要大概微导演11之后才会有这个功能。你如果是微导演10的话，就比较不会有这个功能哈。接下来你按从 Director Zo 去下载的时候，接下来有时候可能会出现这种现象，那也没有关系哈。就请各位同学记得，就是说你可以打一下，直接打 Director Zo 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呢，你点这个进去，网站进去之后，你会一样连到它的网站上面去哈。那这部分的话，就稍微等它一下，然后去做读取的动作。好，那这个音效呢，基本上就是说，你可以在这边哈，你要去下载这边的东西的话，你要先登录。那这边可以先使用你的那个 FB 登录哈，因为在台湾大部分的同学应该都会有 FB。那你就按一下这个连接 Facebook，接下来它会出现一个小小视窗，它会进行一个连接动作。那接下来它会消失掉。那这时候你会说，这有没有连接到了哈？只要再按一次登录，就会直接可以连进去了。好，就会像这个样子。那你连进来之后呢，接下来呢，你就在这边看到有个叫音效片段。音效片段这边呢，你就可以听到很多的音乐哈，像比如说有一个叫人物这边有一个叫 whistle， 你可以听听看。好，像这样。那你要下载的话呢，你就按一下这边的下载，它就告诉你说这只能使用微导演的11或12，还有 Audio Director 这样子。它下载下来的档案是一个叫 DZA 的一个档案，你再按一下这个 whistle 点 DZA， 它就告诉你说，哎，已经可以使用了哦。那你就到你的微导里面这边来，它就帮你进行汇入的一个动作。那接下来你看到这边有一个 whistle 点 N4A， 你可以听听看。好，那这个就可以拿来用在你的影片里面的编辑当中了哈。那以上是我们的教学，谢谢各位同学，拜拜。